小鸟通过不懈努力，终于嫁进狼窝。就在刚刚，神殿宣布调解意见，不认可鸟族所说的绑架，同时尊重当事人的意愿。这将亚瑟气得不轻，依旧坚持女儿是被逼迫，同时露出杀气。你忘了违背神殿意志的种族是什么下场了吗？如果不想被除名，就把你的杀气收回去。就这样，凯德利取得胜利，但同时十分不解，明明汉姆顿江作为彩礼已经是莫大的利益，为什么亚瑟还是揪着灵犀不放？调解结束之后，亚瑟单独找上大神官，想要推翻这个结果。原来两人在调解开始前已经沆瀣一气，准备联手打压狼族的气势。因为7年前亚勒森的事情，让神殿觉得狼族想要报复自己，而如今事情已经板上钉钉，亚瑟妄想送走基因突变的秀比尔，同时除掉狼族继承人的计划落空了，只能另想办法将人抢回来。另一边，凯德利从神殿出来，一眼就察觉刚刚有事发生，从守卫口中得知鸟族继承人想要将灵犀带走的事情，而一旁的秃鹫估计就是盖尔，准备趁灵犀异能不稳定化成幼鸟的时候将人叼走。不过家主是不可能给他这种机会的。听说刚刚你哥哥来过。说到这个，亚勒森就气愤不已，说着刚刚灵犀被推倒的事情，你很生气吗？当然了，他竟然想要带走我的朋友。老父亲没想到能从儿子口中听到这种话，于是鼓励道：那你要快点长大，保护灵犀，不能让任何人把他带走。亚勒森的心好像被什么撞了一下，萌生了想要快长大的强烈心情。而知道不用回鸟族的灵犀，开心和激动的心情溢于言表。三人坐上了回府的马车，亚勒森提议去村里逛一逛，换心情。在得到父亲的同意之后，表现得极其兴奋。而灵犀嘴上说着没有很感兴趣，可不断扑棱的翅膀却已经出卖了他。很快三人来到村子，亚勒森提议去甜品店，而灵犀则想要去趟成衣店，毕竟这里是狼村，属于鸟族的翅膀还是应该藏起来。来到这里最大的定制店后，亚勒森精心给他选了一件带花的深蓝色披风，经过一番改造竟意外的合适，并且和两父子的款式十分相配，像极了一家三口。这让灵犀觉得很是幸福，在这里不需要努力讨好，就能够获得理解和关爱，真想就这样一直生活下去。然而就在三人准备回去的时候，一匹鬼迷日眼的马突然失控，朝着路边的银发女孩直冲去。